依萍，要帮你把户口一起迁过来吗？依萍，爱同唔退休，同亚界户口向下塞过来吗？依萍，爱同唔退休，同亚界户口向下塞过来吗？是的，再麻烦你。好啊，我爱麻烦你嘞。好啊，我爱麻烦你嘞。我看一下哦，是从台北迁过来。我看一下哦，是对台北塞过来是吗？我看一下哦，是对台北塞过来是吗？是啊，嘿呀，嘿呀。你要迁到享学街6巷8号。内塞到享福街6巷8號，內塞到享福街6巷8號。没错。我唔錯，我唔錯。我先影印一下身份证。我先影印一下身份證。我先影印一下身份證。我帮你将资料通报到税务和地政机关。我會將這資料通報稅務同地政機關。我會將這資料通報稅務同地政機關。以後每年的地價稅、房屋稅、監理站燃料稅等相關稅單。過後，當年嘅地價稅、房屋稅、監理站燃料稅等等相關稅單。過後，當年嘅地價稅、房屋稅、監理站燃料稅等等相關稅單都會寄到新的地址。好啊，做下我寄到新嘅處址。好啊，做下我寄到新嘅處址。好啊。請你看一下，你要從台北遷到享學街6巷8號，沒有問題的話，就請在這裡簽名。請看一下，內對台北塞到享福街6巷8號，冇問題嘅話，是請到兩位簽名。請看一下，內對台北塞到享福街6巷8號，冇問題嘅話，是請到兩位簽名。新式的戶口名簿是直式的。新式嘅戶口名簿係直式嘅。新式嘅戶口名簿係直式嘅。你可以選擇有詳細記事的戶口名簿。唔是的，選擇有詳細記事嘅戶口名簿。唔是的，選擇有詳細記事嘅戶口名簿。結婚日期、小孩出生日期資訊都會印出來。結婚日期、生人出生日資訊做下會印出來。結婚日期、生人出生日資訊做下會印出來。如果不需要那麼多資料，也可以選擇簡單的。但係講冇需要按多嘅資料，咪是得選擇簡單嘅。但係講冇需要按多嘅資料，咪是得選擇簡單嘅。就是記事省略，只保留你本人的資料。是記事省略，但請保留你本人嘅資料。是記事省略，但請保留你本人嘅資料。簡單的版本就可以了。簡單嘅版本是的嘞。簡單嘅版本是的嘞。好，那稍等一下。好，安尼請等一下。好，安尼請等一下。最近阿公的果園工作很忙嗎？日產阿伯嘅個人工作真無閒係嘛？日產阿伯嘅個人工作真無閒係嘛？公公婆婆雖然忙，但是很開心啊。家官家娘雖然當無閒，不過真歡喜呀。家官家娘雖然當無閒，不過真歡喜呀。滿山種果樹，不必擔心沒有收成。所以我們結婚後就回來家裡幫忙農作，老人家都很用心在教我們呢。國作萬山公，唔驚人心慌。所以我們結婚了後是轉來屋下退休，家人做下都當用心托教我們呢。國作萬山公，唔驚人心慌。所以我們結婚了後是轉來屋下退休，家人做下都當用心托教我們呢。那太好了，這是你的戶口名簿，給你留個聯絡電話。這是澳蠻好哦，
列是一个户口名簿，留一个联络电话本来。这是auch蛮好哦。列是一个户口名簿，留一个联络电话本来。0123456789 0123456789 0123456789。好，0123456789，这边请你签名。0123456789，列位请签名。0123456789，列位请签名。户口名簿加上更换身份证2张，还有结婚证书1份，总计规费是230元。户口名簿加上换身份证2张，还有结婚证书1份，总共规费是230块。户口名簿加上换身份证2张，还有结婚证书1份，总共规费是230块。请再稍等一下，新身份证很快就做好了。请搁电一号，新身份证真格是否做好嘞？请搁电一号，新身份证真格是否做好嘞？好，谢谢。好，老辣，好，老辣。这是你们的新身份证。这是越南新的身份证，这是越南新的身份证。你看起来很漂亮哎。你看起来也很帅啊。看起來當正呢。看起來咪真派頭啊。看起來當正呢。看起來咪真派頭啊。这样就办好了吗？安尼是辦好了黑毛，安尼是辦好了黑毛。是的，恭喜你们喽！嘿啊，恭喜越南！嘿啊，恭喜越南！